我们的教育呢，都太强调书面上的教育。读这个系不是赚钱系，我们是以服务为志业。我是台北医学大学牙医学系系主任郑新忠。我觉得最有成就感的时候呢，就是看到每一年考上牙医学系的学生，每年成绩都越来越好，那几乎都要快满级分才能够到牙医学系来。那这个是感受到得天下英才而教之，是最有成就感。然后再来看到他们经过六年的洗礼之后呢，在毕业典礼的那一天，从一个懵懵懂懂的高中生变成一个非常杰出的牙医师的那一刹那，感到非常的喜乐，非常的成就感。我是毕业于北医的，我应该毕业超过三十年的。那四十年前呢，我刚好来读牙医学系的时候，那跟现在比起来真的是天壤之别，不能比。那如果你问我说北医有什么跟别的学校不一样的地方呢，我觉得这里的自由风跟人文风应该是别的学校比较少见的。比如说以牙医学系而言，它一个传统就是非常的 free， 然后呢在这样的 free 的情况之下呢，创造出来的学生呢就比较有弹性，比较发挥，而且比较人文。就国内的这个优良的医疗奉献奖，几乎都有许许多多的牙医学系毕业的校友来荣得，这是其他院校的牙医学系从没有的。那这样的培养啊，也是在学校里面的自由风跟人文风所塑造出来的这种特别的情操，让毕业的校友有这种激情、感觉跟热情去做服务、去做发挥。台北医学大学牙医学系呢，是一个以培养具有艺术、学术跟国际观的学系。那它的目标呢，就是要培育未来能够帮忙照顾民众口腔健康的一个优质的牙科医师。那当然在过程当中呢，我们也需要一个热情服务的情操跟有优良的品德，来帮民众把持口腔的健康。我觉得呢，台北医学大学牙医学系的学生呢，跟别的学校比较起来比较活泼，脑筋呢转得比较快。那这个跟学风有关系，因为它是一个比较自由风，比较没有约束，老师呢可以让学生自由去发挥的一个学习。再加上呢这里的学生呢都非常聪明，因此毕业以后呢，在国内国外的表现呢，坦白讲都不会比别的学校还来差，甚至还更要优质优秀。因为台北医学大学牙医学系是一个非常国际化的学系呢，我们有17个姐妹校，然后每年的高年级的寒暑假呢，都会到这17个姐妹校做短期跟长期的交换学生或者临床见习。那除此之外呢，我每年都会送学生跟我们姐妹校有一年的交换。那同时呢，国外呢也有来到我们学校，我们也学系的来互相交换。那我们牙医学系的博士班呢，甚至呢有规定有一年要到国外去做学习或交换学生。然后我们三个姐妹校是签订双年学制。牙医学系是以培养优质牙医师的一个学系，因此来就读以前呢，第一个你要考虑你的兴趣，因为它是以人服务的，所以说基本上需要有一颗热情的心跟慈悲情关怀心。那牙医学系呢，又是一个艺术层面很高的医学的教育，因此你要具备有一些人文跟艺术的元素。不过呢我想艺术跟人文呢是后天的，进来之后我们可以好好在六点可以打造，但是呢需要具备有一个热情、有同理心、有关怀心、慈悲情的这样的呢，当然除了先天之外呢，我们可以借着
后天的来培育。比如说呢，我们学系呢每年呢都有到偏乡甚至到国外的偏乡的口腔医疗服务队，我们从低年级开始就让学生去接触一些陌生或者是弱势的一个民众，从这里去培养他怎么样跟未来的病人接触，去感受一下这些人的一个接触的感觉，以做未来当牙科医师的时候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相处跟沟通之道。我觉得每个来啊都写得非常棒，天花乱坠哈。不过我个人觉得是这样子的哈，这个来到我们学系的 IQ 没问题，因为它的门槛算是很高，但是在你的人文素养以及你对人道关怀的这一方面应该要加强。比如说你应该证明说你对人是有热情的，你是曾经在哪里当过志工，或者是你有具备关怀或同理心这样一个感觉的一个热情，这个应该在资料以后可以再用各种不同的故事或佐证来阐明，来表现出你有这方面的特质。基本上呢，我想在面试的时候，每一个学员都表现得很好，哦，那应该谈不上扣分了，顶多是因为太紧张了，讲话结结巴巴，基本上大家都是很优秀，表现也很好，而且几乎是有备而来。我觉得我们是一个多元化的评估，我们很少说有一个单一的项目。那基本上呢，我们要录取，我讲过呢，我们不只要 IQ 好， EQ 还要更好，因为这个行业是一个以人为服务的行业，所以说我们很强调他的热情，还有他的人文跟他的同理心、关怀情这方面，所谓的看不到的一些情操、一些道德。目前牙医学系毕业了，完之后呢，除了进 PGY 的一个训练之外呢，以目前台湾的整个牙医的生态呢，85%-90%呢都到基层牙医诊所服务，以及到各医疗机构服务。所以说目前都是走临床比较多了，就少数少数走研究路线。我觉得我们的教育呢，坦白讲都太强调书面上的教育了。从小到大，包括我自己一样那个填鸭子的教育都是灌输我读书读书读书。所以我觉得等到你出社会之后，你发觉读书这个只是占你所有服务里面可能只有60%左右，甚至一半而已。那另外一半呢，就是你的团队精神啊，你的 EQ 啊，你的人际关系啊，你的危机处理能力啊，你各方面的非教科书所需要的这些技能。所以因此呢，在我们的教育过程当中呢，我一直强调说，除了会读书之外呢，同时这些的书本上所没有教导的这些生活上、道德上、相处上，也应该要去注意，应该去培养，会有些不一样。我一直觉得现在的读牙医学系的学生IQ 越来越高，相对 EQ 越来越低，这我的真的是很深刻的感觉。那第二个呢，现在可能跟时代背景不一样，现在的学生也比较成熟，所受的资讯也比较多元，所以说他们对一个科系的选择呢，会有多元化的一个去挑选。哦，不是说父亲父母亲叫你读什么你就读什么，这也比较自己的一个主导。那当然更重要的，跟他的志趣之外呢，跟未来的生活规划会有很大的关系。哦，就是他们考虑到说这个行业呢，未来的前瞻性啊，甚至是辛苦程度啊，都会列入重要的考虑。我想第一个，大家认清楚，当牙医师或读牙医学系，不是只有32颗牙齿的。过去大家都明说，读牙医学系32颗牙齿，怎么读了6年读那么多？哈，这完全不是这个样子。因为我们不只是看牙齿，因为牙齿是长在骨头里面，那外面有包肉。那这上颚跟下颚，
那它有神经分泌，有肌肉，有血管。事实上，口腔里面的结构就跟你脚、跟你身体任何结构都而且一模一样，只是它局限在一个口腔而已。所以说，你当牙科医师也是一个医生，只是你工作范围在你口腔。就耳鼻喉科医师也是医师，他的工作范围是在耳鼻喉。眼科医师在眼科，一样的道理。所以他所受的教育呢，坦白讲，我个人觉得六年还不够，六年毕业只是刚刚开始而已。那毕业以后呢，才是真正学习的开始。所以我常跟学生讲，甚至家长讲说，你读这个行业要有两种准备，第一个是要终身学习的态度，因为医学时时在进步。第二个呢，你要有热情服务的职业，因为你是在服务会叫的人，他痛的时候会叫，他不舒服的时候也会跟你抗议，是人。所以这两点呢，都随时要放在心里。那也跟家长要个说明呢，现在很多人讲说啊，读牙科赚钱，事实上呢，赚钱不是读牙医学系的主要目的，因为我们当牙医师最重要的目的就是服务病人，我们要服务民众的口腔健康，服务越好，回馈相对越高。所以说我强调是如何做好服务，至于赚不赚钱，服务越高，相对水涨船高，就自然而然。所以我特别要强调，读这个系不是赚钱系，我们是以服务为职业为主的学系。这个是见仁见智，这个没有标准答案。不过呢，我个人觉得啊，应该以学生的兴趣为主。如果你兴趣配合不上的话，即便到任何地方你会很痛苦。所以我个人觉得还是以学生的兴趣为主要考量。这个问题大在问，因为我也碰过类似这样的问题，那产生家庭革命。那这个没有标准答案，我只能够讲说好好去沟通，这个两代的沟通。所以就跟我们今天看病人一样，怎么样做好服务，坦白讲沟通是一个关键。一样道理，当两代之间对选系有冲突的时候，我相信好好的沟通，找到最大的公约数。你可以去求教各种不一样的经验的人，或是不一样途径的意见，作为你们判断你们沟通的一个参考。基本上呢，牙医学系毕业，坦白讲主要就是当牙科医师，那你也可以走研究去做一个生技产业，但是主要是牙科医师。那口腔的医疗在整个口腔的体系呢，坦白讲未来一直都是需要的，而且也医疗也越来越进步了。所以说我是看好这一块，但是呢，往往家长或很多人都问我说啊，会不会饱和啊，人越来越多了。事实上我常常用一句话来回答了，景气好也有人做到倒店，景气不好也有人做到赚钱。不怕景气不好，只怕你没有志气。因此牙医师这个行业，我个人觉得是一直都非常好，完全看你自己的表现跟你自己的经营。当然有帮助啊，为什么呢？因为这是他的兴趣，也是他的所要选的一个路。那总比过去联考根本不知道到底是什么科系，按照成绩来排好的很多。我想在国外就可以看出，很国外的大学很多人申请的，甚至呢要跟教授要去会谈面谈，那这个都是要经过谈的时候来可以去了解这个学生适不适合的。但是呢这个呢也会产生弊病，就是公平性。所以说利跟弊之间我们要去看、基本上我是很反对单纯就从所谓的纸上的成绩就来决定他以后的未来或他优秀。我个人是比较不赞成用这样的方式，而应该要多元化的去评量一个学生。
很荣幸呢，当牙医系的系主任呢，然后在这个镜头里面呢，跟对牙医学系有兴趣的这些学子们，那做一项呼吁：如果你对这个学系有兴趣的话，那请你除了有优质的课业之外，你应该具备有一个热情、热心，以及同理心跟一副关怀情，来照顾我们的民众的口腔健康，来服务社会。谢谢。